赖清德呢还夸说他们自己的执政好，这时候呢更是恬不知耻啊。整个南部之所以啊遇到这么样的一个大的水灾啊，某种程度上，绿营恐怕是很难辞其咎了。你来到从警坦白，我是欧从警。我们看到啊，台湾啊，真的遇上200年以来啊罕见的超级大水啊。简单的说，在1824年到2024年之间，所有记录以来呢，从来没有这么大的水啊。光一个台南啊，相当于啊，就是整座南化水库啊，整个是在一天之内给它倒下去哈。所以不用说，台南肯定也大淹水。不过你在画面上能见到的，主要是高雄大淹水，可是其实真的不止哈，是从台中以南呢，全部都大淹水，连那个山区的南投啊也大淹水。那我给大家数一数啊，哪里淹水呢？南投县、彰化县，然后呢云林县，再来呢是嘉义县，然后呢是嘉义市，接着才是台南市，然后才是高雄市，接着。那最南边呢，就是屏东县呐，所以呢，等于是啊，这个大甲溪以南啊是淹片了，或者是乌溪以南呢是淹片了，到底淹到什么样的程度呢？只要给大家其中几个介绍，你看了以后啊，就会头昏眼花了。光是一个高雄市就有好几个区是全区淹没。什么叫好几个区啊？那就好像啊，北京城它的海淀区是一整个区吧，或者是朝阳区是一整个区吧，就类似是这样。整个区呢，台湾在高雄市里面呢，有好几区淹没。譬如说仁武，譬如说大社，譬如说美浓，譬如说三民区，譬如说前进区。哎，请大家注意哦，三民区跟前进区可是旧的高雄市，也就是那时候高雄县市还没合并的时候，就已经在高雄市了。那不是偏远地区，是很热闹的，而且啊，那里等于是有高雄人的豪宅的地方哦，它照样是全区淹没，淹到什么程度？我们知道在台湾啊，叫做河的只有4条河，其中有一条呢，大家知道的叫做爱河，就在高雄市，就在前进区这个地方，它是整条河完全淹到你看不到河在哪里，而且呢，在水面上还达1层楼高，听起来够恐怖了吧？这种恐怖呢，一样在市区里面啊，在中华路附近啊，有栋大楼是地下3层的高级停车场，里头呢有高级的跑车，所有的车全部泡水了。预计啊，整个高雄泡水的车啊，那是以万计啊，或者是以好几万计。想想看，这是一个多么可怕的局面。而这还只是高雄，我再给大家举个例啊。光是在嘉义县最靠北的地方啊，就是大林这个地方，大林那边有所学校叫南华大学。这南华大学里头啊，虽然是暑假，可是呢，他有些老师啊还住在里面，还有呢，某一些修行人住在里面。因为这一所大学是属于佛光山所拥有的啊。结果呢，大概有2天的时间啊，是无法出校门，因为呢，它地势比较高，所幸啊，老师们还有这个僧众们住的地方呢，相对是比较安全的。可是他们出不来，好在有屯粮。你说光是这样的一个局面啊，是多么可怕！好，嘉义县呢，再往南一点，快要靠近嘉义市的地方，有一条很大的马路，很宽呐、啊，8线道照样变成像一条河流啊！你会以为那是一条河流，而不知道它是个8线道，只会以为呢，上面呢有长草长树，不是的，那是一条马路啊！上面还有它的著名的演艺厅，而且是很高档的。结果是什么？结果是整条啊，长达好几公里呢，全部淹了。然后我们再看到嘉义市也一样啊，大家呢要进火车站呢，恐怕啦非常不容易。所以呀，在这几天里面呢，反而是火车只能开到台中市哈。那现在呢，光是清淤泥呀，恐怕啦一个礼拜都未必清得完啊。恐怕清洁队出动以外，还把所有台湾的台军呢要全面的出动，否则呢，这个淤泥是真的清不完，但是怪的是，连山区南投那边也淹水，还有呢，
在高雄的相对比较高的地方也淹水，例如美容就是，这让大家觉得奇也怪哉。显然啊，过去啊，在民党执政的时候啊，他那个钱到底用到哪去，这大家非常质疑了。赖清德呢还夸说他们自己的执政好，这时候呢更是恬不知耻啊。整个南部之所以啊遇到这么样的一个大的水灾啊，某种程度上绿营恐怕是很难辞其咎的。但是啊，我们也还是一定得承认啊，200年来的大雨呢确实是很少见啊。这按照画面上我们可以看出来，那个水啊简直就是连环的不断倒进来，而且是一倒倒了一整天，所以这个水量确实很大。有些呢是数千万的豪宅呢，而且是透天厝啊，等于是整栋的这个别墅或连栋的别墅呢，地基啊据说都被冲了，已经松垮掉了。所以啊，如果大家在那边再买房子的话呢，大家要多小心啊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想买现成的屋子的话呢，那你要看看前面冲毁的情况如何。显然冲彰化，然后经过南投，然后接着云林、嘉义市、嘉义县，然后到台南、高雄、屏东这一带整个房屋的情况呢，你可能要重新评估了，或者你直接买新的地重新再盖吧。感谢你收看。